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你知道在加拿大有一种账户可以让你投资股票赚取收益，再提出来通通免税吗？而且不管你是学生、新移民，还是说年薪几十万，那这个账户都适合你。今天我们就来彻底讲明白什么是 TFSA，TFSA 能够投什么， TFSA 每年能够放多少钱进去，如果它超额了会不会被罚款？如果你跟我一样都是新移民，那么今天这个视频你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咱们一次性把 TFSA 搞懂。TFSA 全称是 Tax-Free Saving Account， 中文翻译应该是免税储蓄账户。听起来像是一个普通的银行储蓄账户，对吧？其实它更像是一个免税投资容器，你可以在里面持有股票、ETF， 也就是指数基金、债券，还有 GIC， 就是定期存款，以及你随时取出来的现金。TFSA 它的亮点在于呢，里面的钱赚到了利息、分红、资本利得，全都不用交税。这个制度从2009年开始实施，目的是鼓励加拿大居民投资与储蓄。那什么人可以开通 TFSA 账户呢？只要你年满18岁，成为加拿大税务居民，不管收入多少，工作与否，甚至是不是学生，都可以开 TFSA。而且你可以拥有多个 TFSA， 但是不管你有多少个 TFSA 账户，他们只共享同一个供款额度。新移民或留学生一旦成为税务居民，也能够立刻开始积累 TFSA 的额度。我在工作中见过很多普通的家庭，通过每年的供款坚持投资，10年后账户价值增值不少。TFSA 不是富人的专利，反而是普通人最该用好的工具。TFSA 它并不限制你只能存钱，它是一个投资平台，你可以放 ETF， 追踪市场的低成本指数基金，比如 VEQT、XEQT， 一支基金买全球的市场，非常适合新手。其次是股票，你可以投资加拿大和美国两地的大公司，比如 TD 银行、Apple、微软等。然后再就是债券和债券基金，它的波动小，适合风险偏好低的人群。最后是 GIC 和现金，虽然它比较安全，但是回报是有限的，容易跑输通胀。一般的投资机构推荐的资产组合有哪一些呢？根据风险偏好可以分为保守型，一般是 60% 的 ETF、30% 的 GIC 和 10% 的现金。然后是中等风险的 70% 的 ETF 加 20% 的股票，再加 10% 的现金。最后是高风险型的，是 80% 的股票加 20% 的 ETF。ETF 适合大多数人，像 VEQT 过去10年平均年化回报率超过 8%。如果你投资股票的话，建议以加拿大的大公司为主，以后我们会讲为什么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不建议在 TFSA 账户里做高频的交易， CRA 可能会把你当成职业交易者，取消免税资格。下面这张图表可以看到 VEQT 在过去5年的主要数据波动。你需要知道的是，这些增长的收益完全免税。根据这些已知的数据，我们来做一个演算。VEQT 在2023年的回报率为 16.95%， 2024年的回报率为 24.87%。假设你在2023年年初将1万块钱存入 TFSA， 并全部买入 VEQT， 咱们不考虑分红再投资的时间差和手续费等影响，因为 VEQT 分红通常会自动再投资。复利计算之后，2023年收益会在2024年继续增长。那么你的 TFSA 账户在2023年底的资产是11695， 1万块乘以 16.95%。2024年底的资产呢是11695乘以 24.87%， 也就是14611块8毛4。你在2年内的总收益为4611块8毛4，等于46.1%的总回报。
平均每年超过20%。这个典型例子说明，即使在保守型的账户，如 TFSA 类，只要选择合适的投资工具，并坚持长期持有，也能取得非常可观的免税收益。2025年的 TFSA 的年度供款额度呢是7000块钱，但很多人可能会对这个供款额度有一些误解。TFSA 的额度是可以累计的。假设你在2019年成为税务居民，但你从未供款 TFSA， 你现在的总可用额度应该是2019年到2022年每一年有6000块的额度，2023年的供款额度是6500块，2024年的供款额度是7000，2025年是7000，那么总共你将会有44500块的可用供款空间。那么你要怎么去查询你的供款额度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只需要登录 CIA 账户，里面的数据是最权威的。这也是我之前视频里面有提到过，注册并登录你的 CIA 账户非常重要，它是你在加拿大生活的重要信息窗口。你不能够完全相信银行或者投资的 APP 上面显示的供款额度，因为它们常常更新的不及时。同时你需要注意的是，同一年在多个银行重复供款， CIA 不会提醒你，但会每月对你超出部分的供款罚款1%。如果你年底取完钱又立刻再放回去，那么对不起，你必须要等到下一年才能重新使用这个额度，否则也算超额。我这里举一个简单的例子，帮你能够更简单的理解。张三2023年供款了1万块到他的 TFA 账户，2025年呢3月取出了5000块。虽然 CIA 界面显示额度为5万，但当前 TFSA 的余额只有4万，这表示还有1万块钱的额度。2025年内呢，不能够因为取款了5000而额外多放5000块钱进去，你只能够等到2026年的时候再放进去。TFSA 最灵活的一点呢，就是你从账户中取出的金额会在下一年恢复为可用额度。比如你2024年取出了5000块，那2025年的可供款额度就会是7000加上5000，也就是12000块。但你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等到次年再重新放入，否则 CIA 认为你超额会罚款。还是沿用前面的例子，如果张三在2025年3月取出了5000，那这笔钱就要等到2026年1月再放回去才行。如果你在2025年内又将这5000块钱放回去，那么就会被罚款。这张图表展示了你在 TFSA 供款额度在2025年度整年的变化情况。你年初有1万块的可用额度，你在2025年3月取出了5000，但这笔额度不能在2025年重新购入，必须等到2026年1月才恢复。因此，在2025年剩下的时间里，你还能够供款1万，而不是1万5。要避免超额供款罚款，记得当年取出的钱必须等到下一年才能重新放进去。好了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，帮你系统了解了 TFSA 的定义、投资的内容、额度机制和避坑的一些小建议。那下一集呢，我们将继续讲解什么是 RRSP，TFSA 和 RRSP 哪一个更适合你？像我们这种新移民、中年转行的、收入不高者，该怎么配置 TFSA？ 如果你对这些话题感兴趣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欢迎留言分享你是怎么使用你的 TFSA 免税账户的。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